内室弯道，伴您进入与神相交的美好安息。感谢。路加福音17章17节，耶稣说，洁净了的不是10个人吗？那9个在哪里呢？耶稣治好了10个麻风病人，但只有1个人回来寻找耶稣，当面感谢他。我们在最终都好像麻风病人，如今罪得洁净，不再是没有指望的人，应当每天找到耶稣，向他表达感谢的心。主啊，你还是天天发出这样的疑问吗？那9个在哪里呢？主啊，我是何等容易忘恩的人，你洁净我，医治我，我常常是那9个人中的一员，忘记了你的恩惠，没有立刻到你面前来将荣耀归给你。主啊，我这个蒙恩却不知感恩的罪人，求你原谅我。主啊，愿我时常发出感谢与赞美的声音，请帮助我能够凡事谢恩。主啊，你的恩典如海洋般丰富，我是那畅游在你恩典中的鱼，让我每天对你心存感谢，让我总是怀着感谢你的心向人述说你的美德。奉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尊名，阿们。这就是恩典，我的主。